中南海恶斗传闻满天飞，专家分析中共从中获得两大好处。侯友宜赴美国参访，马不停蹄受访，险些引发误会。杭州亚运会海报将台湾列为国家，引发群嘲。白俄罗斯意图和俄罗斯、朝鲜建立三方伙伴关系。台湾天宫三型导弹影片藏玄机，可极音速飞行。观众朋友好，欢迎收看希望之声 TV 两岸要闻。今天是9月16号，星期六，我们来关注今天的消息。中南海最近深陷各种政治传闻，除了让外界感受到中共政局的动荡之外，有专家提出，这背后真正值得关注的是中共黑箱政治带来的影响。一方面是秦刚、魏凤和、李尚福等中共高层接连失踪，一方面是传说习近平在北戴河曾被曾庆红等政治元老斥责。近期有关中共内斗的消息络绎不绝，有真有假。日本资深媒体人石坂明夫在社交网络发文说，应该是被习近平质疑忠诚度出问题而遭清算，在这么短时间内把最重要的外交部长、国防部长连续下架，这种情况实属罕见。而且最近接连消失的秦刚、魏凤和、李尚福都是习近平亲信中的亲信，几乎都是习近平一手提拔上来的。石坂明夫表示，回顾人类历史，独裁政权末期的时候，统治者往往会表现出对部下的强烈不信任感，会一批又一批的清算自己的部下。从隋炀帝、崇祯皇帝到太平天国的洪秀全都曾这样做过。目前北京发生这样罕见的事情，也许中共内部真的发生了不为人知的激烈内斗。石坂明夫最后提问说，政权难道真的到了末期吗？不过迄今除了秦刚确实被免去外长职务之外，中共官方并没有发布任何对魏凤和和李尚福不利的消息，甚至秦刚仍然保留着国务委员的头衔。外界批评说，因为中共政治黑箱作业才会出现一个国家的外长、国防部长长期失踪的奇景。最近另外一则引发轰动的消息也让外界见识到了中共黑箱政治的荒谬。日经亚洲上周发文说，在北戴河，曾庆红等元老因为担心中共统治地位而严厉地批评习近平，这涉及习近平是否确实全面掌权，以及中共内斗是否已经进入最高层级，因此引发了广泛的关注和讨论。美国斯坦福大学中国经济与制度研究中心高级研究员吴国光就这件事情在美国之音发文讨论中共黑箱政治说，哪怕现在是一个高度信息化的时代，中国和世界都无法知道关于中国的一些基本信息，特别是那些能决定民众命运的高层政治人物的信息，这显示出当今中国的政治制度是何等的荒谬。吴国光表示，中共不仅封锁信息，还能制造虚假信息的。例如，中共1940年代曾造谣说美军士兵强奸北大女生沈崇，1989年曾造谣说天安门抗议者暴动并且杀害了共军官兵等等。同理，中共当然也可能为其高层政治故意造谣。中共一方面制造政治黑箱，一方面主动吐露一点信息，外界根本无从验证信息的真假，中共就可以因此获得某种舆论主导权，而这给中共带来两大好处。吴国光解释说，散播高层权斗、元老批评习近平这类内部消息，第一个好处是可以转移人们对重大事务的关注，特别是在灾害发生、官府爆丑闻、社会经济政治失败等背景之下。第二个好处是，这种内部消息可以增加人们对中共政权的希望。曾庆红斥责习近平与二十大前习上李下的传闻也一样，当中都会出现一两个中共高层，似乎可以解决当今中国政治困局。例如，上述传言中的曾庆红、李克强，还有之前的刘亚洲等等。说来说去，意思是过去是四人帮作恶，如今是习近平混蛋，百姓不需要反抗，解决问题还是要靠中共这个党。这样循环往复，就能保住中共的江山。代表国民党参选台湾总统的侯友宜赴美国参访，当地时间9月15号先后拜访了纽约两大智库《纽约时报》及纽约市警察局。侯友宜向美国方面强调，他当选总统之后，台湾不会成为麻烦的制造者，将促进和平并降低台海爆发冲突的风险。
综合自由时报的消息，侯友宜在纽约上午赴美国两大智库外交政策全国委员会及美国外交关系协会座谈，并且举行了午餐会。侯友宜强调，台湾要与中方不断的对话。他说，事在人为，对于中方的意志需要警戒，台湾也要加强国防经费，提升自我防卫能力，同时两岸也要加强对话，增加互动，这也是他访问美国的首要目的，希望跟美国各界多接触，让各方知道台湾未来领导人的坚定态度。现任纽约市长亚当斯和侯友宜同样是警察出身，在行前记者会上，侯友宜曾被记者问及是否会寻求和纽约市长会面，但是侯友宜说，参访纽约市警察局主要目的不是要见谁，而是为了了解纽约警察局指挥中心等的运作。另外，自由时报报道说，纽约方面以公平原则为由，委婉地拒绝了侯友宜和亚当斯的会面。不过，侯友宜获得纽约市警察局长卡班的接待，并且在警局贵宾签到簿上写下了新北市长总统参选人。侯友宜抵达纽约之后，获得了100多名台湾侨胞的接机，许多人喊总统好。而自由时报注意到，美国在台协会理事主席罗森伯格在社交媒体发文欢迎侯友宜时，用新北市长来称呼侯友宜，没有使用国民党总统参选人这个头衔。另外，侯友宜访问美国期间，随行记者团成员英国金融时报记者报道说，侯友宜受访时表示，他此行会要求美方说清楚对于协防台湾的承诺，这种表态会打破美国政策的惯例。侯友宜这种要求引发广泛的关注，但是随后侯友宜发声明否认说，他此行不会要求美方表态。杭州亚运会将在9月23号到10月8号召开，金华分赛区海报将台湾列为国家引发讨论。这份海报的印刷责任人是金华市团委，而中共官方及官媒至今没有就此作出回应。大陆社交媒体8号流传杭州亚运会金华分赛区赛事海报截图，海报上写道，金华市作为杭州亚运协办城市，将承办足球小组赛和藤球赛事。海报上随后注明，这两个项目共有中国、印度尼西亚、印度、科威特、台湾、朝鲜17个国家参赛。海报没有按照中共官方惯例将台湾称为中华台北，更直接的将台湾列为国家，还和中国并列。海报在接下来分别介绍了足球和藤球项目时，再两度将台湾列为国家。据传这份文宣是由金华市团委印制，此事引发了海外的关注。网友调侃说，金华团委是故意的吧，原来卖国贼就潜伏在内部呀，分裂国家要捉起来呀。还有人借机嘲讽中共刚刚修订的治安管理处罚条例草案，这算不算是伤害民族情感呢？应该判几年呢？台湾国安人士指出，杭州亚运会宣传海报把台湾列为国家，恐怕是中共地方政府的失误。俄罗斯总统普京9月15号前往索契接待来访的白俄罗斯总统卢卡申科。卢卡申科提议白俄罗斯、俄罗斯和朝鲜建立三方盟友关系。美联社报道说，普京会晤卢卡申科时表示，他要向卢卡申科介绍他和金正恩会谈的情况。普京说，我要告诉你有关地区形势的讨论，这是相当重要的，当然也要谈及最紧迫的议题，那就是乌克兰的形势。普京还表示，俄罗斯和白俄罗斯首先要在经济领域合作。卢卡申科则回应说，我们可以考虑三方合作，并强调白俄罗斯可以在这方面做一点贡献。卢卡申科表明，白俄罗斯只想作为俄罗斯的军事枢纽，并从中获利，以便弥补西方市场关闭以及制裁带来的损失，但是他并不想将白俄罗斯士兵派去乌克兰送死。普京和卢卡申科则是今年第7次会谈。卢卡申科几十年来以铁腕统治白俄罗斯，非常需要俄罗斯的经济补贴和政治支持。俄罗斯去年2月份全面入侵乌克兰时，部分部队就是从白俄罗斯边境越界进入乌克兰的。俄军仍在白俄罗斯保留军事基地和驻军。
2023年台北国际航太展现正在台湾国防馆展开。中科院发布最新各类台湾本土制造武器的影片，其中天宫三型防空导弹引人关注。据自由时报9月15号的报道，台湾中科院发布的影片罕见公开天宫三型过人的性能，可进行极音速飞行，并且抗距离惯性力可达到 35G。 对比而言， F-16 战机的 9G 已经接近上限。另外，导弹在拦截时越大的飞行急转弯就会产生越大的巨力，这种力道足以使导弹解体。天宫三型可承受的巨力达到了 35G， 有利于在高速飞行时急转弯，不会错过跟踪目标。以上就是今天的节目内容，接下来是静怡和您分享今天的热门视频时间。9月8号，广东中山下大暴雨，导致洪水淹没了街道。一名男子在路的中央将玻璃瓶在洪水淹没的街道上砸碎，并且扔在了水中。谁都能想到，这要是扎到人该怎么办呢？但是或许这就是砸瓶子男子的目的。一个小女孩在公交车上没有戴口罩，全车的人都会指责她、咒骂她。一个小偷在公交车上偷东西，全车却没有一个人敢吭声。这就是当下的中国社会，现代人类文明社会的几大特点。第一个是能接受别人的批评，第二个是敢对强者一方提出质疑，并且主动寻找相反的观点，第三是会用基本的常识和逻辑判断是非，第四对弱者抱有同情并找出其苦难的根源，第五承认道德与人性并能够理性的坚持真理，第六愿意接受世界发展的趋势和主流文明，第七遵守承诺和契约。如果这些标准是人类文明的共识，那有些地方真的已经不适合人类生存，因为那里正在流行一种非人类的病毒，并且还在继续恶化，还在向全世界扩散，影响全世界的趋势越来越明显，大家需要警惕。对于这一话题，您有什么样的看法呢？欢迎在留言区说一说，也请您要记得点赞订阅希望之声 TV 频道。希望之声会员网已经开通，每个月只需要1美元，诚挚地邀请您支持我们，和我们一起守护言论自由的空间。谢谢您的收看，我们下期见。